好，我们来看一张2X6900XT 的显卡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卡主描述的是什么故障，写了有点多啊。之前显卡修过、更换过供电接口和其他供电元件。之前显卡有 TP 和 Type-C 口可以用，但是 HDMI 不行。之前显卡显存电压一高时有概率黑屏死机。现在当天玩着滤了一次，自动重启，进去又滤了一次。这滤了有点多啊，再重启无法进入系统，然后换了其他卡可以正常开机，然后现在是点不亮，然后显示器没有信号，键盘灯有反应，主板 VGA 亮，然后quad灯亮黄灯，这描述有点多，大概就是不显示了，然后卡 VGA， 那我们现在上机试一下。OK， 上电之前还是要打一下12伏供电有没有短路，防止烧机啊。然后金手指这边没有短路，外接供电的也没有短路，没有短路那也可以放心上机了。中 A 卡的高端卡的话，翻车率比较大，所以比较少博主修这种卡，有些人都不接 A 卡，都是修 N 卡。因为这种卡翻车率实在太多了，可能到头来都是白忙活了。然后我们现在上机看一下，看它还能不能抢救。好，现在上机试一下开机，然后看一下诊断卡，诊断卡 B299，屏幕可以亮，但是有一丝丝的刮纹，可以看到了。我们等它进系统看一下。好，现在进入系统了，我们看驱动已经打上了，这个参数也正常了。但是这个卡主说，这个卡之前被滤了好多次，但是可能还是存在着隐藏的故障了。我们给它跑一下测试，先给它跑个鲁大师，不跑鲁大师了，跑个甜甜圈吧，看一下能不能还原它的现象。哦，出现了，现在开始花屏卡死。所以还是有故障了，然后紧接着就是黑屏，黑屏显示器没有信号，那这个卡是有故障的。我们重启看一下，重启还是可以点亮的。现在等它进入系统，我们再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看来是跑着测试，然后花屏卡死，然后直接就黑屏了。现在直接是黑屏，进不了系统。开机是可以看得到主板的 logo 的。我们再进行重启一次。好，再重启一次。重启还是可以点亮的。看它能不能进入系统。故障依旧啊，还是进入系统黑屏啊，现在直接进不了系统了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先给它扫一下显存测试。好，进入显存测试系统，我们给它扫一下显存啊，看一下扫显存显示没有通道报错啊，那就显存没有问题。这个就有点难搞了，显存没问题。好，现在是用极显进入系统了，我们看了一下，它这个驱动有异常了，代码是3了。这个的话，我们只能拆出来看一下供电是否正常。有供电正常的话，就考虑是核心的问题或者核心虚焊了。因为刚才这显存是正常的，我们把它拆出来看一下。好，显卡已经拆出来了，看这个卡核心已经加焊过了，然后周围有一些焊油啊，
还有这边我看显存前面3个显存也重置过了，而且是有铅显存的。这种卡比较高温的话，有铅的话还是比较容易虚焊的。这种 DDR6 以上的显存的话，一般都要使用无铅显存，不然这种显存发热量太大，就很容易造成虚焊。我们来测量一下它的电压正不正常啊。好，我们上电测一下，这显存电压有 1.35 正常啊，核心供电有 0.8 正常啊 ，VDCI 有 0.8 也正常啊。这也是 0.75 伏也正常，这边是5伏也正常啊，这边是 1.8， 这边也是 1.8 VDP， 那现在这供电都全了，那问题就出在核心跟显存上面，刚才测了显存没有通道报错，那就是应该是这个核心的问题或者虚焊了。我们给这个老哥打个电话了解一下情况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我是现在在看你这个显卡。哦。那你这个卡的我测了供电都正常，然后测了显存也没有问题，然后现在的话就是可能是核心的问题或者它虚焊了。哦，你怎么说？是想加焊还是换核心？对，就是说只能重新直球试一下。你这卡之前什么时候修过啊？好，应该是修过，老师啊。修过久了吗？也就将近半年前啊。因为我看他那个以前那个核心也是加焊过的，然后显存也重新直过。你看这个看着显示没问题，估摸的是核心那个虚焊了，意思是？对，因为我用软件测显存是通过的。哦，你意思是那个重新直球还需要加钱还是怎么着？你看。不加，就是按照之前说的嘛。然后我就是跟你说一下这个情况，就是重新直球试一下。哦，行，要是不行，意思就要重新换核心。你看换核心估摸得多少钱啊？如果重植不得的话，就不值得换了。就要花700块钱的不值了。对，因为这卡我看那个板子氧化也挺严重的，这个应该是老矿卡了。行，那方便的话您给重置一下吧，麻烦要能好就好，那不好那也没办法啊。得，那个这个重置估计要点时间，然后有情况我就跟你说。行，方便的话您再给我联系一下，麻烦了。好的，好，好，先这样，拜拜。好，我们现在给这个老哥打电话了，然后我们要给他重置试一下，因为这个氧化已经严重，我看下面的焊点都是那种，有那种离垢的那个污渍啊，因为上家之前修过也是加焊了一把。好，现在我们上 BGA 把这个核心给拆下来。好，花了点时间，已经把这个核心重新直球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核心给焊接上去。然后现在开始焊接核心了。好，现在核心已经焊接完毕了，我们现在赶紧测一下它的这个对地值有没有短路。首先测一下，这里是显存供电有10左右啊，这个没有短路啊。这边是 0.75 伏也没有短，这边是 1.8。也没有短，这边是辅助供电也没有短，那这个没有短了，我们把它简单拼装一下，上机测试。好，现在上机试一下，开机，然后看一下屏幕，好，轻松点亮啊，我们等它进系统看一下正不正常。好，现在已经成功进入系统了，现在驱动已经打上了 RX6900XT 啊，让我们给它跑一下甜甜圈。好，现在甜甜圈已经跑了一会儿了，现在最高温度70度啊，也没有发现闪退异常啊。我们再给它跑一下 3D Mark。好，正在跑 3D Mark 压力测试啊。好，现在 3D Mark 已经跑分结束了，但是跑分只有 92.9 啊，这个可能是受温度影响啊，这个只是做一个大概参考。如果中途没有闪退、报错之类，就是正常了。如果你的显卡经常绿屏啊，就是核心虚焊或者核心有问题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是广西老表示显卡。如果您的显卡有任何的疑难杂症，可以私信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